每一天无事陪你读圣经。今日是10月17日，咱要来看哥林多前书15章第1节到19节。兄弟姊妹，我要甲恁提醒，我通互恁的福音，恁有接受，嘛用这个做信仰的基础。恁若有坚守我所传的信息，毋是空空信，就会靠这个福音得到救。我已经有将我本身所领受迄个上重要的信息传互恁，就是照圣经所记载，基督为着咱的罪死埋葬，搁照圣经所记载，伊第3日搁活。伊有对迄个彼得显现，搁对12个使徒显现。后来，伊有一摆对500外个兄弟显现。这人为了已经死，不过大部分的人还活着。后来，伊有对雅各显现，搁对所有的使徒显现。最后，伊嘛对我这个哪阵无够月就出世的人显现。我是使徒中上微细的，未堪得称作使徒，因为我捌迫害上帝教会。不过有上帝的恩典，才有今仔日的我。伊使互我的恩典无落空，我颠倒比其他的使徒搁较拍拼工作。其实毋是我家己，是上帝恩典甲我同在。所以无论我也是因，这是阮所得传，恁已经有得信的。既然阮所宣扬的是基督已经对死人中国活，恁中间哪有人讲无死人中国活这款代志？若无死人中国活，安尼基督就无国活；若无基督国活，安尼阮所宣扬的是空空，恁的信嘛是空空。安尼阮就是得为上帝做假见证，因为阮见证上帝已经互基督国活。死人若无国活，上帝就无互基督国活。若死人无国活，基督就无国活。基督若无国活，恁的信就无路用，恁就还伫罪恶中。安尼，迄个信基督了后死去的人，嘛拢灭无啦。咱信基督的人，若敢若伫现世有愿望，咱是所有的人的中间上通可怜的。保罗对当时的信徒，特别是遐无相信基督国活，也是无相信人会通国活的，来勉励因，爱真正来看见所信的是真实，因为有死人国活，因为基督诚做真正的人，伫世间活伫人的中间，所以伊有死，总是搁较要紧的。伊有国活，伊的国活带来咱永远的愿望。如果基督无国活，
那呢，咱所信的都拢变成空空。亲爱兄弟，求主帮咱，互咱每一个人拢轻调伫主，也确信基督有个我来成做咱每一天的愿望甲活命。愿主甲咱三个伫地，耶稣听你，祝你平安。